Hello，Hello，Hello，hello, hello, 大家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的视频呢，来盘点一下我有的这一些时代的眼泪。年底了，在家收拾这些化妆品，就发现真的有超级超级多的这些时代的眼泪还留存在我的收藏里面。这次理完之后，发现不仅眼影类的产品特别多，面部的产品就更多了。今天视频呢是时代的眼泪一，先给大家来盘点一下这些面部产品。还没有关注我频道的话呢，赶快下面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你就不会错过我最新的视频了。那我们赶快进入今天的主题。这两盘 Benefit， 这两天看新闻 ，Benefit 好像是要在中国撤柜。理东西的时候发现我手边有两盘这个大盘的面部盘。Party 可能大家有点陌生，它应该是 Benefit 比较早期，因为它包含了这一些唇釉类的眼影、修容、高光。相对于它后面的面部盘呢，这一盘其实包含了更多的产品，好看还是挺好看的。对于出门旅游、上班出差的话呢，还是挺适用的。这样一盘可以给你一个很精致的妆容，在我手里它的使用率不高，几乎全新，容易让人去忘记用它。买回来之后呢，就一直让它躺着，躺着躺着就躺忘了。包含了这两颗颜色在后面的面部盘呢，它们也是有继续在出。Benefit 的眼影，其实我之前有过一个小盘，我觉得还好，不算出挑，所以他们家的眼影呢，我就。一般般，不感冒，主要还是这些腮红高光。这一盘可能大家比较熟悉一点，而且它里面的颜色也都是当年爆火过的。五颗颜色作为一个大的面部盘来说，它很优秀。和现在的 Hourglass 相比呢，我觉得它比 Hourglass 优秀。Hourglass 的面部盘六颗颜色，但是六颗颜色跨度比较大，有适合黑人的，有适合白人的。而 Benefit 这一系列呢，我觉得就特别适合我们黄皮，每一颗颜色也都是超级的大。真的要用它铁皮的话，可能也得好几年，这盘一定一定是当年的老网红，把它拿出来就很麻烦了，就更不会想去用它。我总是在用那些单颗的，我还记得当年新出的这两颗颜色特别的火，多色系的，就很适合那些化妆师，面对形形色色的人可以搭配不同的肤色。那对于日常来用的话，真的没有必要去买一个大盘的，真的要把它用完的话也是挺困难的。贝卡这边的四个高光修容，他们家就是倒闭被收购了之后，现在就感觉是边缘型人物，再也没有大火过。而且我觉得收购它之后，也真的很不重视这个品牌，就搞得现在这个品牌就是，你以为它倒闭了吧？其实它还存在，有的时候会搭配一起卖。现在这些如果想买的话，应该也挺难收的。我手边是3块高光，1块是修容色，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这一块我觉得还是比较日常，其实边上有高光色，搭配着它这个修容色。剩下这3块，我觉得颜色都还行。这一块是一个限量色，跳芭蕾舞的女孩舍不得去用它，毕竟在当时这个雕花这个限量款还是挺好看的，颜色是有一点点偏银调，当年大火的牌子，现在就感觉被雪藏了。还有一个快倒闭了的，就是 Kevin Aucoin 的修容腮红色，有这3块，他们目前为止还没有倒闭，离倒闭的程度也差不多了。上学的时候看北美的网红，他们只要化妆，一定会有 Kevin Aucoin 的身影，包括了他特别火的那一个修容色。我有的都是他们家的腮红色，这三块我有的颜色，我觉得还相对来说比较适合日常来用。渐变色在当年是一个很火的设计，没有任何品牌做过这种设计，他们家是第一个独创的，后来就慢慢慢慢没有声音，特别的可惜。其实他们家可以好好去宣传一下，到后面就不明白为什么突然有一段时间就感觉这个牌子像消失了一样，但网上搜一下还是能买得到他们家的彩妆品，现在腮红、修容还有唇膏是有在卖的。说完了 Kevin Aucoin 的，那我们来说一下 NARS 的吧，反正都是腮红色，有他们家当年火极一时的深红高潮和 Sex Appeal 这3颗颜色，当年人手一盘，现在也是无人问津。其实这些颜色在国产腮红里面还是有在继续卖的，这颗颜色现在都叫膨胀牛奶色或者草莓牛奶色，它们
还是在流行的，只是说现在出了很多其他牌子的这些平替，大家就不愿意花几倍的价格再去买一个 NARS 的腮红。还有一点就是它这个包装，因为是这种雾面包装，时间久了之后它就会包浆，会变得很黏，手感也不舒服，大家也不愿意去花这个钱受这个罪。MAC 的 Omega 这一颗颜色绝对是当年网红人手一颗的鼻影色，在当时还没有这么多这些可以打鼻影的颜色的时候，大家就开始用这一款比较接近于我们的肤色，在我们的脸上不会发黄，比较偏灰的一个阴影色，绝对是人手一盘。如果你没有它，你都不能说你会化妆。那这一颗颜色我到目前还在用，虽然我有很多其他可以画鼻影的阴影，但是这一块在我心里它已经有一个形象屹立在那里，即使我碰到更好的，但我还会觉得它就是那个白月光。 Essence 的大白饼这一块是我当年的一个囤货，超级超级的喜欢它，这一盘我去药妆店可以一口气买个五六盘放在家里备着，这个是我剩下的最后唯一一个，搭扣也已经坏了，现在盖不上了，它会松开来。最后这一盘我反而用着用着现在不想去用它了，能代替它的真的有太多太多的，虽然很便宜，在北美这边也很好买，但是有很多新兴产品更便宜更好用而且量更大。这个散粉应该大家不陌生， Laura Mercier 绝对绝对绝对的网红，跟 Omega 一样人手一个的，当年没有其他好用的散粉牌子，基本上大家都是用 Laura Mercier。 他们家的粉呢算是比较细腻，这一盒我是还没有拆开来用，我正在用这一盒，也没有说用完太多，还正在努力。他们家现在也算是比较默默无闻，也没有什么人再去推。彩妆线呢还在丝芙兰里有卖，但是知名度并没有特别的高。散粉是好用的，柔雾感还是有的，而且粉也挺细的，可能最大的问题就是价格对于其他平价的来说比较偏贵。在专柜里面呢，他们家的品牌又不算是特别的出挑，就那种上不上下不下的感觉，所以导致了现在也是不温不火，可能还会有人去买他们家的散粉，但更多的是他们家的散粉被加入那丝芙兰套组里面夹带着一起卖，感觉就是公主被贬了的。 Benefit 的眉笔应该没有人会陌生吧，他们家的眉笔绝对绝对有用过，如果你真的没有用过他们家的眉笔，弹幕弹幕这边走起。反正我用完他们家的眉笔好多，而且我这边还有他们家的这个眉毛定型膏，这款定型膏其实没有他们家的眉笔知名度这么高，但是也会有很多人去买他们家的定型膏来用，效果是可以的，持久力也够，但现在流行的是那种毛流感，所以这种定型膏也很少有人再去用了。有一头画不出来了吗？哦，断了，好伤心啊。他们家的眉笔啊，这样抹一抹还是有的，其实挺细的，可以画出那种毛流感，但是现在能画毛流感的这种眉笔太多了，特别是国内，我记得有一个国货品牌买眉笔价格又特别便宜，然后它的替换芯可以给你来一打，用三四年都用不完的那种。 Benefit 在价格上没有优势，而且它在国内要撤柜了，可能它在北美市场还比较有分量吧，毕竟在北美这边呢，就是老外他们接触不到我们的国货彩妆，所以对于他们来说可能还会继续买，但是对于我们有先天的优势就不会再去花这个冤枉钱。这也是我手边最后的三根了。美宝莲的遮瑕这一管是我买的第三管了，之前用完了两管，我的这个色号是15号色，遮瑕力并没有说像其他的牌子覆盖力这么强，如果你不是痘肌，只是想稍微遮一下，比如说哪里红了或者有一点点的小黑眼圈，用它是完全足够，放在眼下它也不会说让你的眼下特别的干涩，时间久了之后脸上稍微出点油了，它也不会让遮瑕移位，我觉得它是一个过关的遮瑕产品，但是因为它遮瑕力不够强，而且价格来说的话呢也不是说特别的经济实惠，现在也很少很少有人再去入了。美宝莲最近价格涨得有点过分，我是这么觉着的。国货真的有很多平替遮瑕很好用的，不知道还有多少人记得 Stella 的土豆泥高光，这个是我唯一的一个，他们家出了好多款颜色，那入了这一块呢我也没有时间去用它，也
想不到去用它，它就是那种曾经火极一时，现在默默无闻的灰姑娘的高光产品。如果不给人一个记忆点的话呢，真的很容易会被遗忘。当年它的记忆点就是土豆泥质地，说实话我觉得土豆泥质地在我这里构不成一个记忆点，时间那么久了，它摸上去这个质地还是那种很柔软，这样一压一个坑的，而且那种毛茸茸的感觉，像在摸丝绒。这个试一下它的颜色，不会说因为时间久了之后这个亮度就消失，比较偏香槟，在脸上也不会说特别的出挑。现在都比较流行那种变色龙的高光，它就比较显得平平无奇。 Stella 这个牌子呢也是在破产的边缘，还是它已经破产了我不太知道，现在很少有听到它品牌有任何宣传。做一个默默无闻的彩妆品牌，这一根染眉膏应该不会有人陌生吧，就包括现在我都没有找到任何可以平替它的。只要大家变换了发色，就会去买他家不同颜色的染眉膏来搭配自己的发色。而现在我就感觉这个品牌好像被大家遗忘了，但其实很多人都还在默默无闻的去用它，就包括我自己也会去用它，只不过最近没有去染头发，所以发色是原来的发色，就不太适合去用它。这边漏掉了两个 Benefit 的眉膏，虽然没有他们家的眉笔当年那么的火，但它也是一个比较火出圈的产品。头是一个小刷子，可以直接这样蘸里面的眉膏去用它，用完了之后又可以插回去，装饰性很强，功能性也很强，这个设计真的做得太优秀了，不会占地方，也不需要自己再去找一个刷子，如果这个掉了你可以立马知道。这款眉膏是好用的，效果也真的很好，只是平替太多没有办法。两颗倩碧的腮红现在应该也还火，我感觉我的这一块好像有一点点的过期了，上面有一点点这种灰灰的，但也不是发霉，看一下它的显色力，应该不是坏了，可能就是它的油脂分泌出来了，颜色是好看的。这颗紫色其实一点问题都没有，就是那一颗红色会有点问题，感觉刷出来也没有什么问题。紫色很淡很淡，真的就是一点点的颜色上在脸上，这个红色就是有点深。这两颗颜色放在现在也是好看的，很实用很日常，只是国货平替的真的太多太多了，他们经不住新产品的这种轮番轰炸，就变成了老网红。娇兰的小猪猪这个散粉，现在看很多那种分装视频，还有很多人有这个，然后不知道再怎么去用，他们就送去分装压成粉饼，我觉得那也是一个思路，我自己也是这么想的，但是上一次回国忘记把它带回去了，在我手边还是这个样子。我看它这个颜色其实跟大家有的相比，我这个颜色其实还好，像很多人是绿色紫色特别多，我这颗分布的还是比较好的，不会给我太奇怪的颜色，我觉得不拿去分装也是无所谓。那它这个粉扑啊真的做的是什么呀，现在国内10块钱的粉扑都做的比它这个好，这个就是那种很老式的那种老式粉扑，现在谁还会去用它。娇兰这个品牌这么贵的一个东西还配着这么 low 的粉扑，包装我觉得和今年的这个龙年还是有一点点像。前两天我还在看 MAC 的新年包装，好丑啊，做成那种龙鳞纹，我感觉跟这个纹好像差不多。 Double Wear 很多人用习惯了之后就不愿意去换其他的粉底液了，那这是两个我手边有的 Double Wear， 这款是柔雾的，这款就是他们家的经典 Double Wear， 这两个我用的次数太少， Double Wear 都看不出来我到底用了多少。好用的粉底液比他们家便宜的有，真的有，但是如果你说有一天我突然想起来，哎，我还有一个 Double Wear 的话，我也是会去用它。对于我这个混油皮来说，我是觉得很好用，持妆力也挺强，差不多保持在5到8个小时之间。那这些时代的眼泪面部产品呢就到这里了，如果大家还没有看够的话，欢迎关注我的频道，下一期呢我要做时代的眼泪眼影片，关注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等我新出的视频出来了呢你就不会错过啦。喜欢这类视频的话呢，欢迎下面 like 这个视频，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